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博士后李楚明。今天我们讲少商穴，它是肺经的最后一个穴位。少商穴呢，对止咳的效果是很好的，特别是有一种咳嗽叫做秋燥咳嗽，少商穴的效果很好。那么秋天呢，燥邪最盛，燥邪呢最容易犯肺，引起干咳、少痰，甚至呢有痰中带血的情况。这个时候掐揉少商穴就可以很好的润肺止咳。少商穴的位置很好找，在我们大拇指的外侧的指甲旁边，我标记的位置就是点揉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用指甲来掐揉双侧的少商穴。每天掐揉少商穴3分钟，双侧都做，对这种秋燥引起的咳嗽和慢性咳嗽效果都是不错的，用来日常保健更是非常的方便。您学会了吗？